不，一会儿买单的时候咱俩抢着买啊！不是说好你买单吗？咱俩抢着买不显得我有面子吗？最后你抢不过我，还是我来买。哦，那行，那就这么说好了。服务员，买单。您好，一共消费280。今天店里做活动，给您送2份爆浆小丸子。哇，免费，这么好！这个爆浆曲奇小丸子外面是层奥利奥碎，里面还有白巧流心，甜而不腻的，真好吃。一共280，请问2位谁买下单？哎，我来，你可别跟我抢啊！行啊，那你来。